秀芬呐、啥造型啊？柿子炒鸡蛋呐、后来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可惜你早已远去，消失在人海。后来终于在眼泪中明白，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在。有很多网友都想跟秀芬老师合唱，感受和声的魅力，一张嘴就被带跑。这个问题怎么解决？为什么你会像墙头草他随风倒？其实根本原因就是因为你没有做到知己知彼。所谓的知己知彼，就是你要知道他在唱什么音，你在唱什么音，你连自己唱的是什么音都不知道，当然就会像墙头草他随风倒喽。我们先来听一下秀芬唱的是什么音。做把秘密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可是你叨叨软迷你发骚软软，你软叨叨抓起拉锁了心软迷，要想到一旦错过你软发迷。那么主唱的旋律是什么呢？咪来哆哆哆哆来咪发咪发来哆来西西哆啦啦西哆哆来咪西西哆西啦啦啦嗦发咪发嗦西哆发咪发发发咪来哆西来哆。现在大家明白我平时让大家唱简谱的重要性了吗？知己知彼方可百唱不被带跑，没有金刚钻他专揽瓷器活。